幸福，幸福快乐。幸福快乐，快乐，生活应得幸福快乐。啊，看到尾仔，你要结束时，有一只会走啊？哦，安尼，无去啊，甲目睭讲安尼有无？有哈？伫个伊看书房，你看伊目睭，你只看到有注意看伊只狗仔目睭，迄种享受，迄目睭伊安尼飘逸，你敢有看到？吼，伊咧享受伊个快乐，另外就感觉到这样。
伊就是咱看伊耳朵，看伊耳朵一条耳朵咧，看甲伊断了。啊，所以先生，咱到有法度啊，定伊耳朵咧，耳朵断了，咱安尼甲看，咱安尼听听，落去看伊耳朵咧，到有法度。真难坐伊厝啊，莫讲五分钟、十分钟啊，坐用用你无代志，你会感觉唔应该做其他啥物货，无来讲就是哪啦，真艰苦。无来讲就真艰苦，啊，着爱厝遐讲，厝遐讲，听甲会。啊，啥物遐无款，遐无做，来讲者讲者，咱敢想会落来即件代志？啊，为什么咱会想会落？因为咱拢互足侪外境啊，甲咱牵连啊，伊着拢甲咱牵啊呐。去看老底咯，去听好听哦，食好食哦，啊，遐拢有人咧甲咱牵哦，各位同事，迄个确实，迄个心哦，你无。无去互伊甲你影响着，是安怎困难？即咱要讲吼，因为咱有过去，啊嘛是即摆的科学讲看袂到的能量，吼、哦。咱伫道中咧讲诶业力，啊，搁较深的时阵咧讲吼，是咱六道的心。咱规万年来一直累积过来，所以各位想想，有钱无钱，有脾气大无脾气大，吼、哦，家庭会好。袂好，所有你怎做，你做有诶一切，拢是过去慢慢年咧掠，安尼掠，啊叫累积落来，啊各位先生，咱到底想是安尼来诶？好歹拢是为过去，无一定是即摆哦。你即摆可能个性真好，你当然真真脾气真歹诶，你诶后一代也是真歹诶，你诶习惯，干咩？即拢无法度控制，为虾米？因为累积，你伫累积诶当下，你著醒起来。你无去猜来讲，哇，当下是啥？我要来改变，这件代志是足严重的。你当然若无去想，就要去改变，你就会去感觉讲，啊，我就一日过一日，一日再过一日，啊，一世人该过去，一世人时间会到的，咱拢感觉会到，但是咱拢感觉不是囡仔，但是会到啦，但是不是囡仔啦。那一天会到，但绝对不是今天。那今天又是哪一天？各位先生，咱来想哦，今仔有一个是粮食，哦，所以咱知影咱的讲师讲慈悲公司哇有道，迄、那个道是道。各位先生，咱来常常有道等啊，当掉无顺时的代志，爱有道等啊。这件代志掉咱的生死代事较有关系，哦，啊当掉爱食，但是咱搁讲迄唔好想食，比如讲即摆。现在的甜食到现在点心啊，点心类啊，拄啊，浅浅讲中秋节要到啊，啊，啥物物件就侪，月饼就侪，啊，这月饼有够侪种的吼，有甜的、咸的、冰的，啊，拢高油、高糖，敢是？啊，咱退掉，要上班啊，搁无来，啊，你安怎？拢甲食食，敢是？拢甲食食吃下去，搁浅浅，免拢甲食食，会当冻的恁冻无？会当冻的恁冻啊，食几当了了。然后雪龙刚刚说啊你袂清啊，啊雪龙也食起来，结果今阵嘛就会常常胃食道逆流啦、头壳疼啦、感冒者，其实咧拢交高油高糖有关系。你食伤侪只个物件，吼、哦，啊只个物件来佫交烤肉佮有关系。你食迄种烧烤的物件，其实对身体嘛拢无好。所以我想要强调的是，咱拢会应景啦，应景就是啊，即摆就做起啦，偶尔啊应。但是放暑这件代志，对咱的日常生活当中，咱常常对咱家己吼，拢做放暑的。什么叫放暑？不要紧啦，明仔载，我今仔先做，明仔载我还要改变，改。不要紧啦，现在先做，我明天还要改变，改。咱就常常感觉讲，我明天还要讲的无？啊那感谢讲，啊谢谢。咱定做做七天哦，哦我无闲，明天还要来，敢有听你讲？有啦，好像嘛是安尼，你共只人讲灵感，还是到迄个灵感，真歹讲，各位先生，真歹讲哦。哦，咱的师尊开头讲的，咱是中秋节前到，咱的师尊阿伯，伊知影伊伫个时间到，所以伊利用中秋节即天，伊就宴请所有的东南西北所有的地主，吼、哦，就是伊的地主同无倒来，爱请大家食饭。阿姨买了吃完，甲大家讲再会，后会有期。啊，讲到再会了，到尾啊，这个身躯伊敢有搁交大家搁见面、见面？
大家有看到伊啊，但是伊灵性啊，已经离开伊个身体了。所以讲，中秋是尾仔一道，伊甲大家讲，期待再相会，再会，有会有期，嘛无见面啊。是时阵哦，时阵到来临哦，啊，伊是真知影伊个时间就是到尾到。所以各位先生，咱来请请去思考，咱咧日常生活当中碰到个代志，得做个代志，对一件代志，交咱个生死代志有关联。简单讲啊，科学讲啥物叫生死代数？你身躯若有慢性病，你个后一代个有慢性病遗传，敢有听过即个遗传基因遗传？嗯嗯。你个顶一代，刚刚我无差，我手里面买是我哩啦，我无传落我囝，我囝也无啉酒，啊，我食好食食个，我囝也无食，但是敢会遗传？迄个细胞内面到伊个酒精成分，到伊个抽烟、交友相关尼古丁个成分。转业基因改变了，各位先生，这人就是在讲基因绝对的遗传。嗯、所以你拢千万万去想讲，我做的，还是我阿公做的，我阿祖做的是伊的代志，跟我无关系。啊，哪无关系？啥物叫做祸延子？嗯，到听过这句话？嘿，啥物叫祸？你今天做的，拢你的媳妇，你的媳妇的基因跟基转改变，会当你的媳妇后一代一定复制了无？会哦，还是愈来愈薄，越来越淡薄。比如讲，已经复制到伊的基因，可能有70%，啊一代个就变50%，50%就变到30%、10%，啊到尾啊无。但是到尾啊无，这是爱进化，一代一代愈好，也排毒哦。啊，所以也等于，比如像咱正讲的，身体可能会某一寡叫亚健康，亚健康就是你看他规身躯拢无爽快，但是你看医生，医生甲你讲伊拢无病。到这种状况，我就明明的又是回答，医生就讲啊，你就是可能食老的问题、筋骨的问题，还是啥物问题？都想想好，就要甲报告，这嘛是基因的判断。你等着这等着无顺时的代志嘛，是这叫做基因，叫做命运的判断。啊，你等着的过程，你是要讲哦，我够歹命啦，我够衰啦，我够可怜啦，你咧安尼想，是甲想有够感恩的啦，更加在咱的灵魂。不管在哪上，那是个感恩，有一个感恩的心，你都有法度去应付、应付你基因排毒，家己六万年来业力的消解。啊，这是一种概念，这叫做生死大事的概念。当你知影讲，咱今日想想的这一切，拢是跟生死、跟咱的生死有关的，你就会去起一个庆幸心，你嘛会去起一个报恩的心，你嘛会去讲怪人怪西，咱会。倒来看家己，做侪代志是家己哦，包括看我各位先生，你愿意买爱调，敢是你家己到人家那边？嗯，没有啊，啊你坐物件，我无想要徛开，嘛是你家己自由选票到人家那边，没有，所以自由这件代志，就是有较重要要甲咱报告。咱真侪自由，小自由，自由到尾啊，咱会袂记了，即个奖是即个笑的，即个是奖是变变难笑的。但是内面迄个真诶，内面到一个真诶。哦。咱真敢是啊个迄落浅谈吼，啊咧散会嘛吼，但是现在还